牧师还有各位长职，还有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是台南新学院的新学生，我是读大学硕士班的3年级，我叫杜大为。真欢喜今仔日是台南新学院的奉献主日会当代表学校来到台湾教会甲大家分享信息大家三聚会也代表学校甲大家感谢，因为有恁的关心带导，因为有恁听学校、听新学生互新学教育会当培养每一代的传道人，互传道人继续来牧养，继续为主做工。台南新学院咧经历三年的时间已经重新翻修古籍的教室。看一个，遮有好古籍的教室还有礼拜堂，我看到会当真正是足水的吼。伫今年已经完工伫新学院即个伫台南火车头边即个所在是真水，吼即个完工，互新学院即个美丽的模样来继续甲大家见面。若是有机会来到台南，邀请大家会当来到即个所在来行行，来看看，来看一下伫看100年以前巴克利牧师是安怎开始培养第一代的传道人的即个所在，互每一个愿意献身互上主人来栽培，成做传道人。阮的学校，阮院长捌讲过，总是学校有真侪代志需要钱，但是即使新学院无人愿意来献身，安尼也是无彩。所以恳求主继续来兴起每一个愿意献身的兄弟姊妹，若是有好调的兄弟姊妹，咱会当来为伊来祈祷，来为伊来等，互伊来做决定的时阵有上帝的带领。搁一摆大家来感谢，也请继续为着咱的学校台南新学院来代祷搁有奉献，做伙将荣耀归乎上帝。伫分享信息以前，咱搁一摆来祈祷。天父的主，感谢你丰盛的主爱甲恩典，互阮会当伫主日来到你的圣殿来相分享，来相敬拜你。求你的圣神就伫阮中间，互你的话浸入到阮内面，帮助阮无论是听的还是讲的，拢得到利益。感谢你，阮的祈祷是奉主耶稣的名，阿免。我相信有真侪人拢知影，建造这件代志讲起来是真简单，但是做起来是无简单。无可能认为是压一个水、压一个水，等于大汉，无可能。你阁需要看即个经济敢有发圆，发了圆了后，阁烦恼有风，还是有雨，有虫，还是有鸟来，甚至草比你的农作物阁较会晓生。最后等了开花结果子，阁面对有甜还是无甜，好看还是无好看的考验。我想大家是会当去想象即个过程是会复杂，还阁有辛苦。咱今日要来看的经文是伫一个葡萄园咧栽种的故事。对头来读过时阵，会当了解这是一首歌，是先知以赛亚为着伊亲爱上主所唱的歌。伊唱出上帝甲葡萄园的故事，歌内面有歌内面看到上帝的作为，会当看出伊是一个听的种植者。伊听的作为，看见伊是用听来开垦，用听包围，用希望来修成。若是伫一块肥佮水的土地，但是无整理过，也是爱付出真侪的体力，还佮有时间来开垦。因为土地有可能有真侪石头，还是有草还佮有其他影响的物件。相信咱中间有做爸母的，伫厝内底有细汉囡仔时，会将厝内底有危险，还佮有也是有可能是有化学用品，你会收起来，收到伫
囡仔摕袂到的所在，因为咱拢希望囡仔伫安全的环境来大汉。上主嘛是安尼，伊耐心准备即个土地，伊带领伊的以色列百姓。伊甚至是用围篱甲石头，将伊的葡萄园包围起来，避免有动物也是有人来破坏。但是上帝感觉这阁无够，伊要起一座楼，互伊会当甲即个葡萄园做伙，甲即个葡萄园伫咧，伊要保护即个葡萄园。最后，伊阁学即个酒窟，会当期待将未来结出的好的葡萄来加做来做即个葡萄酒。上帝所做的一切，代表伊的应允甲目标。当以色列百姓准备咧进入到迦南地咧交战的时阵，上帝约书亚讲，唔通惊，唔通论，因为你无论去倒位，上主你的上帝一定甲你同在。上帝毋是叫因去交战，伊家己伫后壁来等因转来报告。上帝是应允一定甲以色列百姓同在，最后拍赢迦南人，进入到应允的土地。上帝建造葡萄园就亲像是伊的大事工，伊带领以色列百姓。各位听姊妹，毋知影恁感觉上帝伫你的生命做的大事工是啥物呢？我透过咱教会的周报，桃园教会的周报，有看到有查经班，阁有信仰做周，阁有未来有可能有夏令营，有真侪大大细细的事工，遮的事工是会当帮助咱来到上帝面前，帮助咱会当搁较认捌上帝，帮助咱搁较明白上帝的心意。但是伫神学院的事工呢？神学院是栽培每一个愿意来成做主耶稣基督的传道师的所在。阮伫神学院的这三档这三档会研究着圣经，阁有神学，阁有教会的传统，还是台湾社会处境甲文化。我伫神学院这三档受到真侪课程的装备，有一节课叫做宗教学、宗教学。其中有一摆上课是牧师带领阮课程的学生来行出学校，用行路的方式来到街头看无共的宗教的庙，也是台湾这个土地本地文化。当我行伫这的庙也是路的时阵，我就开始观察，阁有思考，住伫台湾这个土地的人。是安怎样来选择这个信仰？因的内心是带着什么心情，还是需要来敲吹这个平安？这是我第一摆搁较认捌上台湾这个遮的迄个宗教文化，也帮助我，互我思考基督信仰伫这个土地的角色，阁有使命。所以神学院是会当帮助人思想上帝国甲地民州是安怎去实践的。细数伫神学院是会当学到真侪神学财目，但是这个财目毋是要要求其他人，也是攻击别人，应该是互家己谦卑来搁较合适，安怎来听上帝，安怎来听人。安怎去帮助其他人？咱若是领受有真侪丰盛的听，阁有上好的教育，阁有装备，毋是去帮助其他人，是去分享，毋是去分享上帝的听，是充满批评去攻击其他人，是互人绊倒，咱会变做甲以色列百姓同款的败坏。因为上帝用心栽种，期待收成时好的葡萄，但是收成时阵是歹的葡萄。伫原文中的意思，这个歹葡萄是臭酸的，是袂当食的，嘛袂当做葡萄汁，嘛袂当做葡萄酒。原本上帝所辛苦的工，拢变做无彩，毋茫
变做空虚。伫以赛亚书第5章第3节，咱看见上帝的无奈。伊讲：我所亲爱讲，打耶路撒冷的居民甲犹太人啊，请恁伫我甲我的葡萄园中间主持公道。这所有听见的就是犹太人，因亲像陪审团共款，先知用以赛亚这首歌，先知以赛亚用这首歌来互犹太人来审判家己。上帝希望犹太人是会当结出好的葡萄，希望因结出公平，希望因中间有公义。但是结出来是有老火，阁有冤枉。伫以赛亚书第5章第8节到23节后壁，就是咱今日经文后壁，先知警告以色列将来会有6个灾祸，因为因自私消贪，规工啉酒，阁有看轻先知，伊欺骗，阁有骄傲，颠倒公义。这个行为是拢脱离上帝的诫命。头前所讲的歹葡萄，代表因败坏，因的沉沦，因颠倒公义。说出伫因是伫上肥佮水的好的环境，有上耐心的照顾，为因做上好的准备。但是以色列百姓也是甲世间其他人同款。这说上帝是听的上帝，但是伊也是公义的上帝。伊要审判以色列百姓。伊写讲，上帝决定要放杀这块葡萄园，伊要拆掉所有保护的围篱，互葡萄园来互烧坏、破坏、凊彩互人搭。伊袂修剪，伊袂除草，伊嘛袂落雨伫因的顶面，互所有影响葡萄园的生长。来伫因中间，就算这首歌，佫是伫先知以赛亚的预言是还未发生的，但是伊伫犹太国的时阵，伊尽力将这个信息会当讲互因听。但是犹太人伊无咧信道，因无也无紧，因为伫犹太人中间只有歹葡萄。照历史来看，以色列伫当时因咧享受的是丰盛。是世俗的方式，因的心一早就已经无迄位带领因出埃及进入到迦南地的上帝，因无满足，伊想要贪得全世界。有一位作家叫做杰夫戴尔，伊透过文字来还原一部电影叫做《潜行者》，伊透过文字来还原电影的每一个动作。伊写作的时阵，发现到一个人的平常时的生活甲习惯，会显现出一个人伊上深的欲望。咱每一个行为，拢是对心内所听、所爱来做，所以咱需要时常来注意咱所听的，还有咱所看的，敢是对咱有好处。因为伫箴言第4章第13节。正讲，就尽力保守你的心，因为心是生命的根源。平常时咱是家己食啥物，身体就有啥物。身体是会当显现出你平常时安怎来照顾家己。但是，亲像咱的这个表象，其实是假的，无一定会当判断敢是正确的。就敢若亲像是怨妒，怨妒有时互正义所砍掉的。因为怨妒这感觉这无好，因为怨妒感觉迄无好，对一点仔小小的缺点，也是有一点仔的过失，结果一直讲，直讲。其实这毋是正义无好，是正义的背后的动机，毋是正义，是怨妒。当然，这毋是爱大家开始拢无爱讲，是咱应该更较来了解。也是省察家己是毋是有因为怨妒来去论断。以色列百姓心中因充满真多的歹葡萄，所以上帝绑杀因，互巴比伦国来攻击，真多人受掠，最后灭亡。总是上帝审判伊的百姓，
互伊继续听，但是伊继续听伊的百姓。上帝决定差派伊的囝耶稣来到咱人的中间，伊家己来正做葡萄树，邀请咱常常甲伊结连。伫约翰福音第15章第1节到第3节，耶稣讲：“我是真的葡萄树，我的爸是种葡萄的。连伫我佫无结果子的枝，伊就甲伊夹起来；有结果子的枝，伊就甲伊修剪，互伊结佫较侪果子。我对恁讲的话，已经互恁清气啦。”耶稣就是迄丛葡萄树，而且上帝同款是种造甲修剪的。无结果子的，伊加掉；结果子的，伊同款修剪互清气。同款拢是修剪，煞有无共的结果。因为无结果子的，就亲像烂去无效啊，未来要互淡掉。啊，结果子呢，是爱修剪，互即个枝会当生佫较侪的果子。但是咱安尼，咱上帝要修剪什么？上帝要修剪咱什么？伫我生命的中间，上帝不断咧修剪我。我自细汉是伫教会大汉，但是我是一个非常避暑的人，毋敢甲其他人讲话，也毋敢甲牧师讲话，拢避伫个亲人后壁。当我较大汉时阵，设使有机会，互人邀请去唱歌、唱敬拜，但是我嘛是将我的麦克偷偷甲伊关掉，关掉来唱歌。来对做啦，来有声就好，其他人有声就好，因为我足惊的。安尼，我是为虾米避暑？我为虾米感觉介绍？因为我内面有自卑，我对家己无自信，我惊讲话讲毋对，我惊讲话讲毋对，互人笑。但是感谢主，有互我机会会当服侍伊，透过服侍来修剪，透过教会。即个听的团契，互我有机会继续来为主来做工。所以透过服侍来修剪，是上帝亲自来修剪我的自卑，伊拄起我的自卑，栽培我的勇敢。感谢主，因为上帝修剪，上帝改变，互我今仔日会当来徛伫遮，来甲大家分享信息。当我收到呼召时阵，我开始烦恼我的口才，但是上帝伫我咧祈祷的时阵。透过出埃及记中间呼召摩西的经文，搁一摆来修正，伊拄起我的惊吓，帮助我来会当入去新海来读册。当我入去新海读册的时阵，嘛是上帝继续来修正我。伊透过新海来修正我过去的片段，搁有凊彩的个性，因为开始要未来要。来真做团队人，需要来负责真侪的责任，所以上帝透过神学院，真正栽培我未来要真做团队人的身份。咱基督徒需要常常互上帝来修正，可能等咱信主了后，感觉也是信主久了后，伫生活中的即个自我，搁坐伫宝座顶。不是上帝坐伫宝座顶，是自我，是家己来坐伫宝座顶，甚至是有缘将迄个个人伫世间的成就来看做诶独一的目标，甚至是为着要成功来行歹路，为着家己的利益做出无公义的代志。那安尼，世俗已经信主洗礼了后，甲信主以前的价值观无啥差别。所以，咱基督徒需要时常来反省家己，兼有家己超过上帝。那安尼要怎样来修正呢？伫约翰福音15章第3节，耶稣讲：“我对恁讲的话，已经互恁清气啦。”主耶稣讲的话，已经有清气的功能，因为伊的话是有能力，是有气力的，互咱明白伊的心意。因为当咱信了主，伫宝座顶的只有上帝。伊讲的话就记伫咧圣经内面，
圣经是上帝搁有上帝修正，搁有栽培基督徒的源头，也是咱会当领受的营养。上帝话咧做工的时，咱就伫基督徒的生活中，甲见证结出果子。比如讲，主啊，我将我的家庭，我将我的工课来交托伫你，也是主啊，我刷落来要读的学校，刷落来要做的代志，我交托互你，因为主我愿意来互你修正。对啊。耶稣佫讲，伫约翰福音第15章第5节，耶稣讲：我是葡萄树，恁是枝，甲我结连的，我嘛甲伊结连，为真结真侪果子。因为无我，恁袂当做啥物。葡萄树的目标只有一个，就是要结出葡萄。这个葡萄，毋是要带人信主，也是。毋是想讲啊，我带人信主，有人受洗，安尼有结了果子，毋是这个果子。这个果子是你甲上帝的关系所结出来的见证。所以，好的葡萄是需要你甲上帝的关系。咱透过耶稣的工课，搁一摆来显现出天父的疼。因为咱需要，咱每一个人拢需要天父的疼，咱愿意来互上帝修正的时阵，咱会当结出更较侪的果子。愿咱愿意接受来修正，愿咱甲上帝的关系，透过伊的话，透过祈祷，互咱会当结出更较侪的果子。这个果子是会当帮助帮助更较侪人来到上帝面前，来结出更较侪的果子。咱做伙来祈祷。向阮的上帝，感谢你永远不变听，互阮会当伫你的葡萄园受你的照顾，受你的养饲，佮采取你的听的圣囝耶稣来到阮的中间，来成做葡萄树，互阮。因为阮是你所拣选的，互阮会当甲你结连，来结出更较侪果子。也恳求你用你的话来修正我，互阮无生出歹葡萄，是结出上好的葡萄。互这个上好的葡萄，伫阮这个世间会当来荣光主你的名。愿你感谢祈祷，是奉主耶稣的名，阿免。